今天来分享 Uniqlo 2023春夏五套必买单品，来开始吧。第一个 look 呢是青春 City Boy， 那在这一套穿法上面，我选择了一个比较复古的穿法，是内搭长袖，外面套一个短袖。除此之外，我觉得有一个很重要的重点，就是在色系的选择上，我会选择比较活泼一点的色系。在里面的长袖呢，我选择的是一个橘色的条纹上衣。这件条纹上衣不一样的地方呢，在于它的橘色条纹的两边还有加入深色系的条纹，让整体有别于一般的条纹上衣，会比较活泼一点。短袖我选择的是 Uniqlo 的 U 系列，但这件有别于一般的棉质 T 恤，它是针织的。在颜色的选择上呢，选择饱和度比较高的大地色系，可以跟刚刚的长袖橘色条纹呼应。比较特别的地方是这种针织材质穿起来非常的亲肤又很舒适，同时很柔软。外套呢，我选择的是一件比较宽松然后有工装风格的牛仔外套。这件外套真的很赞，因为它版型其实很中性，所以男生女生都可以穿。那我很喜欢它是它这下面有很大的大大的口袋，看起来很时髦。它这上面其实总共有三个口袋，就是增添衣服上面的细节感。那另外它的扣子也是非常值得一提，因为它选择的是这种比较大的纽扣，比较大的纽扣在整个衣服上面就会看起来比较有重点。另外还有一个小重点也是我很喜欢的，就是它在衣摆的地方呢，它选用的是有一点像西装的这种圆弧形衣摆。裤子呢就是一件深色的长裤，然后它是比较宽松宽版的。为了营造出这种 City Boy 风格，在尺寸上我选择往上大一号，虽然腰围会比较大一点点，但是我觉得整个裤型穿在身上的感觉会比较轻松，比较是我想要呈现的那个风格。通常我会在裤管的地方反折一下，可以让鞋面的细节展现的多一点。第二套透明可爱风选择是天蓝色的 Polo 衫，选择天蓝色就是因为它可以为整体穿搭带出很大很大的亮点。那这件 Polo 衫有几个值得一提的地方呢，就是它具备快干的机能。那它虽然表面是网眼的，但布料在接触身体的那一面呢，实际上是平整平滑的，所以这件穿起来是非常的舒服。我知道浅米色的外套很难照顾，但我真的推荐所有人的衣柜里面都要有一件浅米色的外套。为什么？因为穿起来就是自带仙气，很优雅很高级的感觉，浅米色就是有这种魔力。那这一件呢，它的版型也是属于比较方方正正稍微宽松，我觉得男生女生都可以穿。另外在细节上，它胸前一样有两个口袋，也是微微有一点工装风。另外几个重点呢，就是它的扣子也是选比较大颗的，我真的觉得这次 Uniqlo 在细节上面都照顾得非常好。同时它除了胸前有两个口袋之外呢，在两边也有两个口袋，甚至在内里还有两个口袋，真的非常的方便。呼吁大家真的不要再抗拒浅色系的外套了啦。下身的这件裤子我真的非常的推荐。在今天的五套穿搭里面呢，我就示范了三种不同的穿法。为什么推荐呢？第一，它是松紧带，像我这种非常爱吃的人，有时候吃到一半要解开那个扣子其实蛮尴尬的，所以有这个松紧带就真的好方便。浅色裤子最怕什么？浅色裤子最怕胖，这件穿起来显瘦，很赞，真的是显瘦。另外我真的要夸赞一下这条裤子，因为它的布料是有弹性的，要跑要跳要滚，随便你要怎么样，我觉得它都非常的 OK， 日常休闲真的很适合穿它。 Look 3的休闲学院风里面不能错过当然是衬衫嘛。为什么我选择它呢？它除了非常热卖之外，它的材质很柔软，今天不管是要上班啊，或者是要休闲日常穿都很适合。另外不能错过的绝对是针织类的单品，学院风不能错过针织，针织也不能错过学院风，他们两个就是注定要在一起。我很喜欢它是因为它上面有很多的细节，比如说它的表面上呢有这种麻花的这种织纹，整体看起来就会比较丰富一点。另外在领口这边呢有跳色设计，在细节上就很加分。如果今天想要把针织类的单品加入穿搭中的话，可以选择这种在视觉上很丰富同时又有很多细节的款式。最后这件西装外套我不得不称赞一下它的版型，好适合亚洲男生，像我身高165，我穿 S 号就是很正常的合身尺寸，但也不用担心太合身，因为通常穿西装我们都很担心说会不会太紧不舒服，它完全不会，
第一个它很轻，第二个它很有弹性，它的布料是你在走动之间你有感觉到那个弹性。第三，它还具备了快干功能。像现在三月，然后逐渐四月，台湾天气就会变得很闷热。如果有穿西装的需求，真的可以去试试看它，体会体会它的好、它的赞、它的优秀。Look 4的日剧男孩风就是选了这一件非常可爱的绿色上衣。我选择它就是因为它的颜色很特别，然后很亮眼，可以让整体看起来很有不一样的感觉。另外我也有观察到，像在日本啊或者是韩国的男生，其实他们都很常穿这种很特别的颜色，可以让整体的穿搭更有一个重点。像我今天是把这件深蓝色的衬衫当作外套使用，如果想要穿宽松一点的话，尺寸可以再拿大一号。那这个衬衫的材质呢是牛津布料，牛津布料呢就会比一般的复仇衬衫来得更硬挺一点，整体上会看起来更有精神。Look 5的简约质感风当中的白色 T 恤，我觉得已经不用再多做介绍，因为它就是 Uniqlo 里面 U 系列最热卖的棉质短袖 T 恤。那它的好用跟它的好穿真的是不在话下。我比较想要介绍的呢，反而是我身上的这条橄榄绿的九分裤。第一个它非常的好穿，因为它具备弹性。第二个呢，是我真的很喜欢它的版型，因为它的版型很修身，然后看起来会比较瘦又比较高。再来就是它九分裤的设计，其实很适合我这种比较娇小、个子比较小的男生，那个裤长就蛮刚好的。最重要的就是它的颜色。为什么选择橄榄绿呢？通常在选择卡其裤的时候，我会避免选择黑色或者是深色这种颜色，因为我觉得穿上去整体会觉得太暗沉。选择橄榄绿是因为绿色能够带给人一种很沉稳、很简约，然后比较有气质，同时简单之外又带有一点点小亮点的感觉。谢谢 Uniqlo 邀请我来跟大家分享我的 Uniqlo 2023春夏必买单品。我会把今天介绍的商品所有的货号放到资讯栏，有兴趣的人记得参考哦。这边也跟大家分享一个穿搭小工具 Style Hint， 可以来这边找寻穿搭灵感。这是由迅销集团，也就是 Uniqlo 和 GU 集团所推出的社交穿搭 App， 全球的最新穿着风格这边都有，还可以整合过去的购买资料变成线上衣柜。如果是 Uniqlo 或者是 GU 的服装，还可以直接购买，超级方便。现在更推出下载即赠100元满额优惠券，不论是 Uniqlo 或 GU 的网络商店或实体店铺都能使用哦，快点来试试看吧。So something kind of crazy. Call me, baby. Don't think you're the color, baby. I'm looking kind of crazy. But if you want to, we could do something.